老辛起床吃饭了啊，赶紧的。大家好，我是老李。今天早上4点就起来了哈，打扫卫生，因为今天我要陪我们家老二去医院打针，他那个咳嗽发烧一直不好，好长时间了。前一段时间吃药，吃了第一次买了200多块钱的药，第二次买了100多块钱的药，总共吃了300多块钱的药，一直不见效果。然后呢，今天陪他去打针，早起来收拾卫生，把家里弄一弄哈。等着打完针回来还轻松一点，不然的话还要收拾家做饭，那就真的太忙太累了。锅里煮了5个鸡蛋哈，等会儿呢烧点水，烧点水果，那个陪着孩子去医院打针。哎呀，我就愁着去医院呀，闹哄哄的还不说了，气氛也不好。那孩子呢，一打针他也不听话，他不跟那个大人似的，说坐到那个地方一直坐到那个地方。让我们家老辛干活吧哈，不耽误他了，不然的话耽误1天又不能干活了，是不是？还没熟哈，你先弄粉儿，先弄粉儿，这个鸡蛋还在锅里煮。吃鸡蛋和粉儿啊？吃鸡蛋和粉儿，简单一点。早上就不做复杂的了哈，主要是今天早上搞卫生，搞的时间比较长。咦，让你吵死了一早晨。没办法呀。本来睡眠就不好，你那清清当啷的。要陪老二去医院打针，就是这些卫生啊，必须要提前干完，不是？这个鸡蛋煮好了，哎呀妈呀！我现在煮鸡蛋哈，就是总结出经验了，就是哈，刚开始的时候烧水哈，不要盖锅盖，等着这个水烧开了之后再盖那个锅盖，所以说这个蛋呀不容易煮破，朋友们可以试一试哈。你看今天早上煮这个鸡蛋一个都没有破哈，以前的时候哈，每次煮每次破，过凉水哈。现在是6点40了，天呀稍微的亮了一点。喝粉儿。简单的吃点吧啊。那咋办？吃鸡蛋就着酱哈，一人1个鸡蛋。筷子，老辛去拿筷子去。老辛，你那么光，你给你自己拿双筷子。拿弄粉儿来。哎呀，我现在是精疲力尽呀！今天早上起床又早，昨天晚上又睡眠不好，因为呢心里有心事，所以说就影响睡眠。给我卷个煎饼来。弄点酱啊！没用凉水冲也冲了，烫死了。冲了，过凉水了。除非哈，你把它泡了凉水里一直，它就不热了。你光冲一冲啊，不行啊。要不你和老二去打针？你去吧。没人愿意去。不是啥好计法。哎呀，我就愁着他不听话呀。咋都不听话，那么大孩子了。他孩子终归是孩子哈，他不可能和大人一样。大人坐在那里老老实实的，他孩子呢，还要看看手机，要看看这个，看看那个。哎呀，是啊，坐好几个小时，你谁能坐住啊？你都坐不住，别说人家。别用你的筷子。我没用。丽丽也卷个煎饼吧。把这个鸡蛋卷到煎饼里面，弄点酱，跟我这个吃法似的。把这个给丽丽吧。哎，再给我重新卷一个。早上就简单的吃点哈。确实没有时间做呀，因为要出门办大事儿。最近这个感冒发烧咳嗽的孩子呀特别多呀，学校里请假的，哎呀。这我们家老二连着好2天没上学了，吃药不管用，实在没办法，必须要打针了。怪愁人的，幸亏我在家里教一教，不然的话落下来真的。哎呀，是又着急啊，又生气，钱也花了，药也吃了，不管用。对呀，吃药不管用。吃了300多块钱的药了，一点作用也不起。这个咳嗽哈，
恢复真的很慢。好，放那吧。他们都喝粉儿，我就吃个干煎饼就行了哈。我少喝点，让我们家老秦多喝点。外边起风了呀。吃一半煎饼吧。这个冬天哈，暖和几天，冷几天，就这样反复。弄点虾皮放上就好了啊。买那个虾皮好长时间了，得半年了呀，还在冰箱里。不好了，放久了就不好吃了。对，放久了就不好吃了，就不能吃了哈。炒菜可以，就生吃就不能吃。今天多吃点饭，任务比较重啊。你还干啥任务比较重？你去的光容易传染呀，这感冒咳嗽的都是。又不用你换针，又不用你换药，爱领了就行。我烧着一个包哈，那个装点水，装点水果，拎着这个包还方便哈。现在装点水，这里面怎么还有钥匙？地下室的吧？储藏室那是，不是地下室。这个水杯装水还不少，你看看。我又量了一些凉开水哈，怕不够。再接着倒来，必须倒满。倒满，再倒点。了呀，你倒那么些干嘛呀？那个嘛。这是以前我买了一大堆这个装水果的小盘儿哈，寻思给我们家丽丽送水果，不是？你看看买这一些，烧一个小盘儿装点水果，给老二烧的。这还有好多呀，你看这一大些，没剩了几顿饭就是，就这么扣着。大侄儿，赶紧起来吧，赶紧的，不然耽误了。烧个梨哈，润润肺，润润嗓子。那是个夸土豆的，怎么夸梨了？这个还快，那个不快了，没办法了。你俩谁和我去打针呀？我和你一起去打针。这个梨呀，水分挺大的，你不给孩子烧点东西哈，人家吃哈，他光馋呀。这个小盒太小了，装不下了，就装这些吧哈。把桌子抹一抹，收拾收拾，赶紧要出门了。烧了一个包哈，吐痰用啊。好了好了，准备走。我们最少也得打10点。最少打到10点。哎呀妈呀，那不费劲了。这边也得够呛吧？咱这。去楼上打针。到了，出去出去出去。哎呀妈呀，今天来的还挺早的，今天7点半就从家里出发了。先喝点水吧。
那就吃。吃吧。回来了啊，先洗洗衣服，再做饭。米饭做上了哈，这是今天早上煮的鸡蛋，这不还剩的。陪孩子打针回来呀，冷锅冷灶的，自己做饭没个关心的。今天中午熬蘑菇汤哈，实在不想做呀，很累呀，身体疲惫，真是。把这些蘑菇全熬了吧哈，不太新鲜了，我看着。大家好，我是老李，陪老二打针回来了哈。然后呢，回来家赶紧做饭，先洗了洗衣服，然后呢再做饭哈。今天早上呀走的比较早，卫生弄好了，就是那些衣服还没有洗，比如说袜子啥的哈，内衣啥的都要手洗哈。所以说那个刚才要收拾收拾。回来家哎呀冷锅冷灶的，啥也没有，自己做饭，陪孩子打针，虽然是哈坐在那儿。但是呢，他也累啊，腰疼啊，坐时间长了，怪不得我们家老辛说呀，坐时间长了谁也受不了，更何况孩子呢，是不是？熬蘑菇哈，蘑菇洗好了，现在把这个五花肉洗一洗哈。吃饭啊，鸡蛋蘑菇粉条汤。朋友们吃饭了啊，这里面哈，这个菜里面放点五花肉，它就是好吃，它就是香啊。哎，很累呀，精疲力尽，这个颈椎不舒服。我是骑着电动车和他去的哈。直接吃菜就行了啊，不想吃那个米饭了。米饭呀，孩子吃。回来家啥也没有，直接自己做饭。不愿去麻烦我妈，我妈现在搬回来了，我们离得很近，和我们一个村的不是。他现在不是住新楼房了吗？不爱去蹭饭，麻烦，自己做点吧。吃完饭，和孩子做作业，学习，不然他后来落下了。一直不上学，你说必须要那个学习了哈，不学习光落下。在那打针呀，碰见我们老二那个同学了，他那个同学也在那打针，也是咳嗽，也是，妈呀，很厉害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吧。哎呀，慢慢的吃饭哈，拜拜。